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节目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先带你来看潜舰国造最新进度曝光。台船董事长郑文荣指出，原型舰已经完成封壳，同时强调台船除了水面舰外，水下建造技术也通过考验，期盼落实国防自主的目标。2020年11月24日，由总统蔡英文亲自举行开工典礼后，潜舰国造最新进度曝光。台船董事长郑文荣表示，9月28号，原型舰将在台船高雄厂举办命名下水典礼，之后将进行一连串泊港及海上测试。命名完了之后，马上就要开始进行所谓的泊港测试。泊港测试完了以后，就该做海上的测试。海上测试完了，就台船的工作等于就结束了。就交给海军，那海军就要做他的所谓的作战的方面的这个测评啊，测评如果也 OK 的话，他们就会开始进行这个所谓的建军的准备，大概的进度是这样子，等于硬体的，可以说硬体到现在是 OK 啦，再来就是要验证这个硬体是不是效果是不是到，那大家很关心这个舰到底是什么样的东西，我们可以说这个舰就一定比我们现在拥有那个都好，效果那个性能都更强。郑文荣强调，这证明台船不仅水面舰，就连水下舰也有能力建造。他也期盼这几年好不容易累积建立的经验技术能够继续发展运用，真正落实国防自主的目标。以能力来讲，水面舰是台船是绝对证明它没有问题，因为从20000吨的磐石舰到10000吨的这个玉山军舰，乃至于这个海巡的这个4000、2000、1000，像这100都没有问题，所以国舰的部分，我想水面舰已经证明 OK， 那现在就水下舰，水下舰的话，我们设计的能量等于是 OK 了那现在制造也 OK 了，那个技术在水下那个技术啊，那是更高的高端那现在也都能够做得出来，因为每一个焊接都要经过非常严格的那个 X 光啊、磁性检验，能够封壳代表每一关都经过海军甚至于外国的那个第三公证单位来帮你检测，设计也 OK， 技术也 OK， 再来就验证我们整个系统是不是完整，大概就这样的一个，目前能量就是这样子了，进度到这样子。第二艘的部分，这个就看看那个决策，我们当然很希望说已经建立的这个能量不要浪费如果浪费的话，就有点像以前的 IDF 一样，只要盖好了，因为没有接续，好不容易折成了几年的力量散掉了，非常可惜。记者张启腾、纪勇报道。基隆慈云寺依循传统举办祭孔大典，安乐国小学童献上6亿5，仪式最后还发放智慧糕，场面庄严隆重。基隆慈云寺祭孔大典，正县官副市长邱佩玲、亚县官议长童子伟与中县官慈云寺主委李林宝玉身穿礼袍，带领所有分县官祭拜孔子。整个仪式由枫香舞蹈团派出舞者担任礼生，安乐国小36位学童也依祭祀礼献上6亿5，为了呈现最完美演出，学生们练习好几个月。就觉得这是一个传统，能参加到很开心，就是有种，因为毕竟孔子是一个从小到大都拜的神明，就是会特别去希望考试都能够顺利，然后所以就觉得能参加到这个传统，能亲自参加到祭孔大典，就觉得很高兴、很荣幸。这是我第一次参加这样的活动，然后呢？觉得很荣幸可以跟就是这种古老的活动参与，这种古老的活动非常荣幸，很荣幸。怎么说？就是能一年一次的跳6亿。这些学生来表演就是要大叫这些学生们支持重道，因为孔子是万世师表嘛，有教无类，所以大家很尊重孔子。比如说他们要来考试，不只来拜那文章，也要来拜孔子，孔子是世上的智慧。这一次呢，也非常感谢安乐国小群体师生
然后我们从里面挑选了36名，因为是6.15亿嘛，所以说我们要36名的医生，然后从6月份开始训练到现在，然后希望能够呈现最好的一个民俗的文化在里面，然后尊师重道的一个感觉。那这次呢，我们也配合了几个桥段的舞蹈，然后把民俗跟舞蹈能够一起重现。那这群孩子们呢，也在7、8月份呢，都有演出过，有精湛的一些演出的一些经验。现场观礼的家长看着孩子参加祭孔仪式，相当骄傲。而为了降温，慈云寺贴心使用喷雾装置，避免孩子中暑。是一个很难得一个表演跟体验，对。然后，这样的表演我们也是很难得会看得到这样的一个画面，这样。它传达是什么样的一个意念？就是说尊师重道吗？尊师重道。对，一个尊师重道，一个比较传统的一个方式来表达，对老师的一个尊重。不止6.15亿热闹，慈云寺特别发放智慧糕，希望学生增长智慧，学业顺利。非常感动，刚才在现场，我觉得很感激我来到基隆，我才有机会可以看到这么好的仪式，这么完整的仪式可以在基隆呈现出来，要谢谢慈云寺的功劳，他把传统的文化保留下来了。我想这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活动，也让我们的这个学生还有小朋友都可以了解我们孔子的意义。那我想我们今天也是第一次穿上这个祭孔的一个服装，非常的新鲜。那也希望我们这个慈云寺的文化永远都流传。那我想这边也是我们安乐区在地非常重要的一个信仰中心。祭孔这个事情，我想基隆市大概真的只有慈云寺特别有在主办，所以我想这是非常有意义的活动，我们表示肯定。那在今天特别感佩我们慈云寺办理了这一场这么有意义而且让人家非常感动的一场仪式。每一年我们都会办理，但是在经过疫情之后的办理的情况会让人更加的一个感动，也期待这样子的一个师道精神能够再继续的传递下去。孔子是我们世界上第一位老师，至圣先师。来祭孔的意义呢，希望孩子们在学业上以及在传承任何的优良的传统工作上面都能尽心尽力。今天基隆市政府民政处及教育处来协同办理这个活动，个人觉得非常有意义。因为疫情停办2年，慈云寺今年恢复祭孔大典，庄严的典礼不仅是2000多年的传承，更是展现对老师的敬意和感谢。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再带你来看安乐区一处私有市场内地下室积水，蚊虫滋生，市场管委会多次清除，但还是遭人乱丢垃圾。议员吴华嘉要求市府应该要介入，而且管理人也出面承诺会尽快处理。来到市场地下室，眼前到处都是垃圾，堆成一座小山之外，积水相当严重。我们这边是民有市场。安乐区一处私人市场遭到民众反映地下室积水、垃圾滋生蚊虫，让摊贩和民众不堪其扰。居民把那个垃圾往下丢啊，有一个那个抽水的涵洞啊，那个被堵塞，马达都烧坏了。对啊，都封起来，就是有些流浪汉会跑进去大小便啊。位在乐一路43巷内的这栋大楼，20年前盖好时，一楼和地下室作为私有市场，但地下室一楼没有营业，却变成了垃圾场。即使市场管委会多次清理，但还是被乱丢垃圾，成了蚊虫天堂。这个市场下面已经很多人没有卖，以往都很多人，就是晚上的时候，你也照顾不到这边了。对，你看它下面都是乱丢了，有的垃圾也拿来这里丢。然后有位置的人他没有卖，他当然没有来维护，就是说我们没有办法要到就是像公有市场一样一些经费，然后来就是来修缮还是来补助，我们没有办法这样子。所以说现在就是变成说可不可以就是相关单位帮我们注重一下，因为刚好又有登革热，基隆可以把这个水把它处理掉，我们现在就是诉求这样子。那后面的维护当然我们不能说一定要政府来，还是环保局来帮我们处理，就是我们自己再慢慢来修缮。那就是主要是原则上大原则就是这个水，你看有的快到摊位上来了，已经那么高了。民众说，最近警察局在外墙挂上防空避难牌，公告地下室作为避难使用，但里面却是蚊虫脏乱，还有积水，
市议员吴华嘉要求市府尽快处理，别成了登革热的温床。对啊，完全不知道这里还有个防空避难所。啊，这样可以避难吗？怎么可能？那里面像小水坑呢。可以用目测初步估计，这个水呢应该淹到的高度会到大腿的这么高的高度哦。那这个淹水现在目前没有单位来处理。那现在这个昨天经过这个国家防灾日，那大家有知道说应该要进行这个防灾避难的演练，可是居民就疑惑说啊，我们的防空避难设施是这样子的状况，是要怎么样来进行这个避难的这个演练之外呢？如果真的需要有避难的情形的时候，这个场合这个样子的环境是要怎么样进行避难？那另外呢，昨天也发生了首例的这个登革热的事件哦，在我们基隆。那这样子的这样积水情形，市政府能不能先协助做怎么样的措施，先把我们这个积水先排除，而不是说让这个积水在这边，然后成为可能未来会发生这个登革热的温床。地下室垃圾问题已经困扰民众许久。好在地下室所有权人委托一名管理人，终于低调出面，表示会尽快清除垃圾，还给民众干净的居住环境。记者黄少明进行报道。而这一起地下室成为蚊虫天堂案件，市长谢国梁非常重视，立刻邀集环保和卫生局长以及七区的区长开会，要求立刻清查脏乱积水环境。类似画面上安乐区这处私有市场地下室脏乱积水，甚至养出鱼来的情况，除了由卫生局先行投药防治病媒蚊滋生外，也将由基隆市环保局依法开罚，并且限期最短时间内清除改善。由于相隔八年，基隆再次出现登革热本土病例，而安乐区这处私有市场地下室却被发现不但脏乱积水，还养出鱼来，恐怕将滋生病媒蚊。市长谢国梁非常重视，立刻邀集环保及卫生局长以及七区区长开会，要求立刻清查全市脏乱积水环境。如果有紧急排除的必要，市政府将会限时进行清运或投药，避免成为登革热传播源头。这样子积水而且脏乱的地方，我自己看了也觉得要立即改善。那由于这个是一个私人屋主，所以过去我们也曾经劝导过，所以我们今天已经要求环保局在下班前要用环境脏乱的一个相关法条要予以开罚，并且由于现在是在这个登革热的疫情，相对我们要比较关注跟紧张的一个时刻，所以我觉得这个已经构成了紧急的缘由，我有要求环保局在几天内必须要完成一个环境的清理，以免那个具体的地方变成所谓登革热的一个滋生的一个病蚊的一个源头。所以这件事情说急其实也是很急，我们要尽快处理。那我刚也小马局长也同意在几天内这个就会完成清理。那刚刚我们张贤正局长也提到了，所以我们也请七区的区长在这个周末内就要完成跟辖区内每一个里长的一个电话探寻跟讨论，在辖区内如果有脏乱及易积水两个情况综合的一个情形下，务必要报到这个区长及我们办公室这边来，我们要立即掌握，然后立即排除跟清除这些脏乱的地方，以免变成这个登革热的一个病源。那北部跟基隆市原本就不是登革热的一个传统上的一个疫区，所以我们在应付这些情况的时候也要特别小心跟谨慎。那个地方其实卫生局已经有进行投药，但是我们重点要，我刚刚讲安乐区这个地下室卫生局已经有予以投药，但是我们重点还是要把那个地方的脏乱尽速的来把它排除。如果基隆有类似这样子脏乱也有积水的地方，还请市民朋友马上告诉我们，我们会立即的来协助排除。市长也呼吁民众务必记得卫生局宣导寻道清刷四个重要步骤，避免有积水容器滋生病媒蚊，传染登革热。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
而基隆市议会教育小组非常关心校园防治登革热的情况，市府教育处强调已经行文各校加强清除积水容器，避免滋生病媒蚊。相隔八年，基隆市再次出现登革热本土病例。基隆市议会教育小组非常关心校园防治登革热的情况。市政府教育处强调，已经行文各校加强清除积水容器，避免滋生病媒蚊，防治登革热传染。我们也特别邀请教育处长，针对我们辖区里面各校特别的要求，尤其环境卫生的这个整理跟维护。那我想登革热这个防疫工作是全民一起动起来的。那为了要防范这个登革热的产生，所以呢也要在此呼吁各校，针对于学校的一些容器还有一些积水的地方，务必要加强巡视清除，然后能够让孩子们在被守护的环境里面平安的成长。另外，以教育处为主，会同卫生局、产发处、动保所以及政风处等市府团队，邀请食品安全管制系统 HACCP 协会专家和市议会教育小组议员张耿辉、秦真、林佩祥以及连恩典秘书等人，共同稽查食材厂商，严格审查学校营养午餐食材来源和品质，守护学生健康。对于午餐品质的一个把关以及掌握的部分，除了市长的关心之外，我们也希望透过议座们议会民意代表对于我们学童的关心，能够在品质把关的部分，我们能够更加的严谨。那同时也希望能够守护我们孩子们的一个身心的健康。真的也非常的感谢我们教育处长细心的安排，尤其我们到现场，针对一些些事，我们也提供给我们供应商来做参考，尤其。我们教育处长也特别聘请了我们的食品专家两位处长到现场，还有卫生局相关单位来我们的供应商先地了解。我想在我们谢市长上任以后，对于我们这个食安也非常重视。教育处长刘美兰进一步表示，市政府重视学校营养午餐品质，用高标准把关，源头管理面审视供货来源，到场了解进行出货单据凭证以及厂区的卫生环境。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你会选购一级能效的家电，但你的节电等级却只有五级。现在开始改变你的用电习惯，冰箱只需八分满，滤网定期两周清，冷气设定26至28度，玩转时间进化一级节电玩家，关掉冷气，随手关灯，白天到黑夜节电不停歇，节电从我改变。运动走楼梯，星期二随手关灯要贯彻，星期三衣物日晒自然干，星期四定期保养勤擦拭，星期五冰箱秒数认真数，星期六节电插座要使用，星期日节电天天是好日。就是他，把他处理掉。电费杀手帮我处理啊，小 case。
首先，我发现你的冷气开得太冷了，肮脏的滤网要固定清洗，电视、音响、洗衣机等等电器用品没在用，拔下插头，随手关电灯，这些小动作也会省下不少电费。老旧电炮换 LED， 省电、省钱又明亮。哎呦，真厉害啊！哎，学长，我有个困扰很久的事。怎么啦？遇到困难，学长帮你。最近都有别人约我一起抽烟，学长，你可以教我怎么拒绝吗？邀你抽烟的人真可恶，让我来教你拒烟吧。你的鞋子很好看耶，在哪买的？我很不喜欢烟味，烟味很臭。刚刚老师叫我，我先过去哦。我身体不好，常常过敏。你是我最好的朋友，这对身体不好，为了健康不要再抽了啦。抽烟很浪费钱欸，我想存钱一起去吃好料。抽烟会变老，我才不想跟你一样看起来好老。我很胆小，连糖果都不敢吃了，更何况是抽烟。谢谢学长，你好厉害哦。都停满了，那就随便停好了。陈先生，你这样停车违规哦。机车停放合法，骑楼停车空间只能有一列，并且停车方向必须垂直道路。另外，必须保持1.3公尺的行人空间，这样才可以兼顾到机车族停车以及行人通行的权益。行，拜拜拜拜。另外，地上贴有脚丫子的绿色地贴禁止停车，警方会严格取缔。绿脚丫主要就是要提醒，不可以将店面杂物、盆栽、机车放在绿脚丫上面，让行人甚至行动不便的朋友们能够方便通行。远离车辆，安全处等待通行。走行人穿越道，不任意穿越车道。遵守号志，绿灯秒数足够再过马路。专心过马路，不滑手机。行经路口，停让行人。无号志路口，遵守停让。至路口中心点再转弯，避免死角。车辆慢看停，行人安全行。欢迎回到中嘉新闻现场。基隆市九月运动月，基隆市政府特地在国门广场举办国民体育日运动园游会，在专业老师的带领下，市长谢国良和市议员们带头陪同现场民众一起大跳蓝纸运动。在专业老师带领下，市长谢国良、教育处长刘美兰以及国民党立委参选人市议员林佩祥、市议员秦真和吕美玲带头，和现场民众一起大跳蓝枝运动。基隆市九月运动月，基隆市政府特地在国门广场举办这场国民体育日运动园游会，呼吁民众多运动，让身体更健康。市府也将陆续规划室内健身空间。室内健身中心一个地方呢，就是在七堵的火车站，另外一个地方会在安乐区的国家新城。那我们希望呢，因为多雨的基隆夏天也很热，所以我们越来越要提倡室内跟室外的运动跟空间都要并重，这个是未来我们努力的方向。一开始只是盖两座，未来我们会越盖越多，希望各个区域都有我们的一个健身空间，而且不用所谓加入会员付昂贵的会费，只要过来用悠游卡就可以来使用这些设备。
而接下来10月份国庆日这段期间，市政府则将让市区旗海飘扬。目前只要从高速公路开车进入市区，都会看到在仁爱区行政大楼外墙已经挂起巨幅国旗。接下来10月1号到10月10号，更将在文化中心外墙投影巨大的国旗秀，唤起国民爱国家、爱国旗的心。未来我们在整个文化中心的外墙，10月1号到10月10号，我们会打上巨大的国旗秀，就是要告诉大家，我们基隆市跟我们的中华民国是紧紧的相连，彼此的扶持。那我感觉现在有很多我们的中央政府对于国旗比较不重视，在国庆日就会淡化国旗的味道，所以我想我们还是要唤起我们中华民国的国民爱中华民国及爱国旗这样子的一个精神，所以我们会在全市都摆上更多的国旗意象，并且也打上巨型的这个投影，在10月1号开始，各位观众可以期待，我自己看过都非常喜欢。市长谢国良强调，请大家期待十月份将让大家有浓厚的国旗感跟爱国感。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基隆市运动爱台湾 2.0 计划活力健康五官模赛特地在仁爱国小进行，市长谢国良、副议长杨秀玉等多位议员都亲自出席参与，并和姐妹们一起舞出健康、舞出活力。在活力健康五姐妹们带领下，包括市长谢国良、副议长杨秀玉、市议员郑凯琳、秦真、余三发以及国民党立委参选人林佩祥议员、民进党立委参选人郑文庭议员、议长童子伟秘书和中华民国县市体育联合总会总会长郑锦州等人，都一起跳舞，舞出健康，舞出活力。我们现在在国家新城以及在七堵火车站的楼上，我们都在打造室内的健身中心，到时候一般的民众不用加入任何的会员，也可以到这些地方共同的来舒展筋骨。不过那个有一些健身器材还是像这样子跟大家聚在一起跳跳舞，活络筋骨，也运动健身是最健康的。所以在这边祝大家身体健康，然后我们永远永远跟着国一姐一起运动，一起开心，一起健康，好不好？好不好？很多美容就是我认识的一些好姐妹哦，所以我以今天来到现场来鼓励大家，真的要走出户外，要动起来，尤其是这个跳舞这个音乐。音乐真的会疗愈身心，音乐也会让我们身心健康，也是我们健康年轻最好的良方。这场在仁爱国小举办的基隆市运动爱台湾 2.0 计划活力健康五官模赛，就是为了十月底在基隆举行的台湾区全国秋季运动会做准备。台湾区全国秋季运动会本来在花莲，因为花莲明年要办更大，所以临时改为基隆，跟市长报告，市长马上支持。在我们10月30号，我们有一个3000人，包括说我们的活力健康舞、土风舞、柔力球，还有我们的有氧舞蹈，还有我们包括全国的槌球、剑道、慢速垒球，还有我们很多的比赛都在基隆办。市长谢国良也亲自颁发奖牌，鼓励姐妹们努力练习跳舞的辛苦，也呼吁市民朋友多多运动，舒展筋骨，守护自己的健康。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以上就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